我很可爱，我知道你很可爱。我叫小甜甜，风好，风雨好大好大。我老公就去给我买个包子要给我吃，叫我先回家。那我想说，我就要回家啦。我手拿个包子，我就走到那边，开花了，雨伞开花了，动弹不了啦，那整个都不能走啦，那不能走，我就只好在那边吃包子了。散那个头条了，我说什么头条，我还搞不清楚，结果。哇，吓死人一大堆，我不高兴，我说都是你的包子害我变成这样，我也幸运他也幸运，那我现在以后有机会看他能不能跟我见个面，我跟他照个相。